148页。大家把15题以后15题以后一定要多看几回，我给大家摆的4个例子，这就4种可能，是吧？合不对角线上就这4种可能，是吧？大家把4种情况把它看清楚了。第一个，这个矩阵不是对称矩阵，所以求特征值。这个咱们上次课讲了，对吧？上3讲特征值别打磕巴，那是不是就属于对角线？现在 A 矩阵是不是有3个不同的特征值有3个不同的特征值，好了，不用算了，这马上用这充分条件所以这 A 一定和对角相似特征值不同用这个一定和对角相似。好，大家看第2个例子这个矩阵和不对角相似，不是对称矩阵，求特征值。特征值是不是113？上3讲是不是113？特征有重根了吗？特征有重根了，所以大家怎么办？求质，求谁的质？现在重根是1但是不要求 E 减 A 的质大家把 E 减 A 的质求出来E 减 A 的质，这道题是不是等于2？这个质等于2，n 减去质呢，是不是等于1了？是吧 ？n 减去质等于1，意味着什么？是不是意味着这个其实呢只有1个无关的解，对吧 ？n 减去等于1是不是其实呢只有1个无关的解？其实呢只有1个无关的解，再换句话，那么等于1，是不是只有1个无关向量？对不对？其实呢只有1个无关的解，是不是也就是那么等于1，只有1个无关向量？2重根只有1个无关的特征向量，所以这个 A 不和对角相似，对吧？2重特征值了，只有1个无关的特征向量，所以这个 A 不和对角相似。特征值有重根了，大家就求质现在这道题的重根是1，是不是就求 E 减 A 的质？你把 E 减 A 一求，是不是算 n 减去质？现在 n 减去 A 的质等于1是不是其实呢只有1个无关的解？现在只有1个无关的解，是不是也就那么等于只有1个无关向量？然后2重根只有1个无关向量，所以这 A 不和对角相似。大家现在复习，你先把这思路把它训练好。答卷子可以省略答卷子大家可以就直接背这公式，这公式怎么来的？是不是这种逻辑推理推下来的？所以大家现阶段先把这个思路把它理顺了好，大家看第3个矩阵这个矩阵不是对称矩阵，所以先求特征值。这个矩阵的特征值呢？这个矩阵的特征值是不是应当是600大家别忘的一定别忘的这个公式质是1吧？是不是这个公式那么的3次方减sigma n，对不对所以这个矩阵的值基本上是600。特征有重根了吧？特征有重根了，大家是不是要求质了？求谁的质呢？重根是0但是不要求0 E 减 A 的质大家求一下0 E 减 A 的是不是叫 A 的质？等于1那么 n 减去质呢？是不是等于2？n 减去等于2，是不是告诉大家其中呢有2个无关的解？其中有2个无关的解，换句话，是不是那么等于0？是不是有2个无向量？2重特征值有2个无关的特征向量，所以这个 A 和对角相似大家看好了特征值有重根的时候2种可能2重根有2个无关的特征向量和对角相似
二重根只有一个我向量，就不和对角相似。啊，相似不相似，大家必须得求质，啊，求的质才有发言权。好，第4个矩阵没得说，对不对？啊，对称矩阵啊，马上说和对角相似。啊，这道题啊，大家有空的时候一定要好好的整理一下啊。这个一定好整，每个情况怎么下的结论是吧？怎么推导的，大家一定好整理一下。好，下面2道题大家记一下，啊，就记在这个题的旁边。第1道题，啊，要大家判断 A 和不对角矩阵相似，大家要用哪下手？特征值，对不对？是不是由特征值下手？现在给这个条件是什么？行列式，行列式是不是等于特征值的乘积啊？行列式小于0意味着什么？是不是意味着这俩特征是不是肯定是一正一负吧？这样一正一负，所以 A 是不是就有2个不同的特征值啊？对吧？有2个不同的，所以 A 和对角相似，对吧？2阶矩阵啊，有2个不同的，是不是一定和对角相似？对不对？好，这道题大家也记一下啊。这个 A 矩阵和不对角相似，求特征值，对不对？上三角吧，特征值是不是2、2、2，对不对？特征是重根了吧？啊，和不对角相似啊，求质，求谁的质？重根是2，是不是要求2E减 A 的质？啊，2E减 A 是这个矩阵吧？然后2E减 A 是这个矩阵，大家要想象，那么这个矩阵的质呢，是不是等于1啊？啊，这个矩阵的质等于 n 减去质呢，是不是等于2？啊 ，n 减去质等于2，告诉大家什么？是不是告诉大家七次方程组是不是有2个无限的解？啊，其中有2个无限的解，再换句话，是不是那不等于2？是不是有2个无向量？现在这道题是3重根，对不对？3重根只有2个无向量，3重根只有2个无向量，所以 A 不和对角相似。是吧？我希望大家复习的时候啊，把这种思维方法把它训练好，对吧？有重根了就求质，求得质以后干什么？算 n 减去质，一算 n 减去质，是不是知道有几个无限的解？有几个无限解，是不是也知道有几个无向量？啊，现在这道题呢，3重特征值只有2个无限的特征向量，所以 A 不对相似，是吧？大家把方法训练好。啊，答卷子大家可以省略啊，大家这么推导，答卷子可以省略啊，怎么省略？后面给大家看评分标准啊，怎么说的，对吧？好，169页，啊，149页，大家看16题。啊，一道选择题啊，给大家4个矩阵呢，问大家哪2个矩阵是相似的？啊，这种题目大家怎么下手做呢？啊，这种题目下手做，我想大家这么的，用相似的必要条件，相似的行列式相等，是不是质相等，特征值一样，积一样？大家由这儿呢，找出一个不等号来，啊，如果这是不等号 ，A 和 B 是不是不相似了？如果这是不等号 ，A 和 B 就不相似了。大家这么寻找不等号，大家把不相似的给排除，啊，先做这样的筛选。好，再看这道题，质很容易看吧？1、2、1、1，对不对？相似的必要条件质的相等吧？这个矩阵的质是2啊，这
这些矩阵值是一样，所以它不可能和其他矩阵相似。但是要把 b 先给排除掉，然后大家再用什么呢？这道题大家可以考虑用特征值啊。这是上三角吧？是不是300？上三角300，上三角200啊，上三角003，对不对？但是我把特征值看见了，相似的必要条件特征值都一样吧？这个是不是要排除掉？用质把第二个矩阵排除掉，用特征值把第三个矩阵排除掉，不就剩下1和4的吗？是吧？选择题啊，那没得说了。那么1和4当然相似，是吧？大家选择题这么做，对不对？好，我现在改一改啊。如果我现在改成证明题，啊，我改成证明题，比方说我要求大家证明他们俩相似，大家怎么证？啊，这就是14年的考题啊，但是不是这个数字啊？就14年就考大家要大家证明他们俩相似啊，大家怎么证他们俩相似呢？如果是证明题了，怎么证他们俩相似？啊，大家就咱们前面讲的，大家要干嘛？大家是不是要找一个啊？大家是不是要找一个？放哪儿去了？那要大家证哪相似，大家要找个中介。你们要找的叫对角，啊，大家通过 A 和对角 ，B 啊和对角，是不是 A 和 B 就相似了？所以这道题啊，假如我现在不是选择题了，我要大家证明他们俩相似，那就是把它和哪个对角线相似写出来。A 的是说300啊，它们有重根了吧？啊，和不对角线相似呢？但是要来求质。啊，现在特征重根是0啊，所以它是不是要求？啊，它是不是要求01减 A 的质？啊，01减 A 的质等于1，n 减去质呢，是不是等于2？n 减去等于2，是不是就意味着起始方程组有2个问的解？啊，其实有2个问的解，大家换句话来讲，那么这0是不是有2个向量？啊，现在 A 矩阵2重根有2个问特征向量了，所以 A 是不是和对角相似？啊，这对角矩阵是不是有特征值？好，大家这个证完以后，大家照猫画虎，是不是证这个？啊，照猫画虎证这个啊，那是不是证说他们俩都和同一个对角矩阵？哦，这不证了啊，啊，但是证说他们俩都和同一个对角矩阵相似了，所以他们俩相似。啊，如果证明题，大家应当这么证，是吧？现在是选择题，大家是不是就要偷懒，就把它排除掉就完了？哦，哎呀，啊，这道题大家记一下啊，这道题记一下。好，帮大家把原来复习过的怎么证无关啊，通过这里再给大家提醒一下，对吧？啊，怎么证阿尔法亚三无关？大家先把已知条件写成符号。阿尔法一是 A 矩阵关于那么等1的特征向量，阿尔法2是其中的非零解。但是把它先写成符号，啊，是不是 A 阿尔法1等于阿尔法1？是不是 A 阿尔法2等于0？对不对？大家把这个是不是写成符号？这要它这1、2、3无关的吧？大家是不是先做这个假设？对不对？啊，做了假设之后，大家下面要干嘛了？是不是要想办法把 K1、K2、K3 得0给证出来？啊，要证 K1、K3 得0啊。已知条件是不是 A 阿尔法 A 阿尔法 A 阿尔法？一乘 A 阿尔法吧，所以大家下面是不是用 A 来乘？啊，但用 A 一乘 ，A 乘阿尔法1，根据这个条件，是变成了 K 阿尔法1。A 乘阿尔法2，是不是根据这个条件得0？A 乘阿尔法3，是不是根据这个条件？啊，根据这个条件，是吧 ？A 乘是不是得到这个结果？好，大家用 A 一乘以后，啊，现在要怎么办了？是不是要研究这俩式子的加加减减？
是吧？通过这俩式子加加减减，大家想办法把 k 得零给证出来，对不对？啊，大家现在怎么证呢？啊，这俩式子怎么加加减减呢？大家注意这儿的信息。阿尔法1是1的特征向量，阿尔法2大家别忘了，大家是不是写成0倍的阿尔法2？所以阿尔法2是不是0的特征向量？但是题目故意没这么说，你得想到阿尔法是0的特征，所以1和2，一个是1的，一个是0的，是不是不同特征值的特征向量？所以大家要想到阿尔法1跟阿尔法2是线性无关的，是吧？所以大家这道题的下一步啊，要通过阿尔法无关，大家把这个 k 得零给证出来。所以大家这道题把阿尔法3给去掉，是吧？大家知道1和2是无关的，大家把这一减，阿尔法3跟阿尔法4给减没了，啊，大家一整理，是吧？大家一整理是变成了这个，对吧？这是不是个负的 k3 阿尔法1，对不对？大家这一整理，那是变成了这个，是吧？这个阿尔法1给减没了吧？是吧？这个阿尔法3给减没了吧？是不是变成这个结果？好，因为阿尔法1和阿尔法2是不同特征值特征向量，是吧？特征值不同，特征向量是不是线性无关的？对不对？好，阿尔法1跟阿尔法2无关了，现在它们和等于0了，大家是不是背无关的定义？因为阿尔法无关呢，它们和等于0了，所以阿尔法1的系数是不是要得0？啊，阿尔法的系数是不是要得0？啊？因为阿尔法1、阿尔法无关，它们和等于0了，所以阿尔法1的系数要得0，啊，阿尔法的系数要得0，是不是得到这个？那这是不是就是 k3 得0 ，k2 得0？啊，大家由这儿是不是看出来了？所以啊，大家在这是不是看见了？所以啊 ，k2 和 k3 都要得0。啊 ，k2 和 k3 得0都证出来了，大家把 k3 得0带回去，一带回去呢，刚刚的式子就变成了 k1 阿尔法1要得0，对不对？好，阿尔法1是什么？特征向量吧，啊，因为阿尔法1是特征向量，特征向量不得0啊，啊，用 k1 乘变成了0吧，因此 k 是不是要得0？啊，大家证出来了是吧？把 k1、k2、k3 得0全给证出来了吧 ？k1 和 k3 都证出来了，你是不是下结论？所以阿尔法1和无关。我不太清楚大家前面复习的这段整理的怎么样了啊？教大家怎么证无关啊？这是一个很重要的考点啊，就是定义法，对不对？啊，大家呢通过加加减减，想办法把 k 得0证出来。你把 k 得0证出来，阿尔法数就无关了。好，下面第二问啊，求特征值，求特征向量要求特征值，要求特征向量。注意第一问的提示，阿尔法无关了，阿尔法无关了，是不是又有了 a 阿尔法 a 阿尔法 a 阿尔法啊？有个 a 阿尔法 a 阿尔法 a 阿尔法，所以大家求特征值，求特征向量，这道题要用相似，对不对？啊，阿尔法无关呢，是不是第一问的提示又有的 a 阿尔法 a 阿尔法 a 阿尔法？所以大家怎么求特征向量用相似，啊，把这个方法再复习一遍啊！大家就把谁呢？啊，就把 a 阿尔法 a 阿尔法 a 阿尔法手写成分块矩阵乘法，是吧？这么写，是吧 ？a 阿尔法1等于阿尔法1，是不是写在这儿 ？a 阿尔法等于0 ，a 阿尔法3，大家用分块矩阵乘法写好。好，要看相似，是不是动这个矩阵？这矩阵是不是有阿尔法1，有阿尔法2，有阿尔法3，有阿尔法1、阿尔法2、阿尔法3，所以大家把阿尔法1、阿尔法3挑出来，啊，把1、3挑出来，拼成一个矩阵。
第二矩阵用观察法，阿尔法乘上第一列要等于阿尔法1吧？所以第一列是不是100啊？阿尔法乘上第二列要等于0吧？所以第二列一定是000吧？对吧？阿尔法乘第三列要等于它呀，所以第三列一定是这个吧？对不对？好，下面大家把阿尔法1、2、3拼成的矩阵，给它一个代号叫做 P， 啊。那么根据第一问的提示，1、2、3是无关的，所以 P 是不是就可逆的？啊 ，A 乘阿尔法是变成了 A 乘上 P， 啊，阿尔法乘这个，大家给它一个代号，比如叫做 B， 啊，阿尔法乘这个，所以变成了 P 乘上 B， 对不对？因为 P 是可逆的，一项，啊 ，P 乘 P 等于 B 吧，所以 A 和 B 是不是就相似了？啊 ，A 和 B 相似了，那是不是就用这个考点了？啊，那是不是用这个考点来做题了？对不对？好，大家把 B 的特征值求出来吧。啊 ，B 的特征值大家是不是马上说答案？上三角吧，是不是上三角？是不是101啊？啊，所以 B 的特征值啊，基本上是101，大家这么写是不是110？啊 ，A 和 B 相似啊 ，A 的是不是就110？啊，大家现在是不是把 A 的特征值就求好了 ？A 的叫下面大家怎么求 A 的特征向量呢？阿尔法2是不是就是0的特征向量？啊，阿尔法是不是有0的向量？啊，现在1呢是不是二重根？1是二重根啊。现在 A 矩阵0的向量大家已经有了阿尔法2，所以大家只要把 A 矩阵1的向量把它给求出来，你把 A 矩阵1的向量求出来是不是就够了？啊，现在题目里面是不是有的一个1的特征向量？啊，问题现在是二重根啊。二重根是不是有可能是一个无关的特征向量？是不是也有可能是两个？大家在现在还不清楚，是吧？这题目只给大家一个，会不会还有第二个呢？所以大家要怎么办？通过 B 来求。大家通过 B 矩阵把 B 的特征向量求出来，把它导成 A 的，你看能求出几个？是求一个还是求两个？对不对？啊，所以大家现在把 B 矩阵1的向量求出来。要求 B 准1的向量，是不是要解这个奇方程组？是不是要解这个方程组？啊，大家把1带进去，把1带进去，把1带进去，你把1带进去，是不是？